在地人在地情，来看台南新市社内社区的汉学仔班发表台语的有声绘本，只要扫手机啊 QR code， 就会当听到专业的老师安怎念台语。今仔日嘛举办成果发表会，老中青三代轮流就台，吟唱台语诗歌甲讲俗语。 台南新市社内社区长期来一直推动台语文化作为新港文史的起源地，成立10档的汉学仔班，嘛提供社区时代学习的机会，成功营造出在地学习的风气。佮特别举办成果发表会。出事古难全，但愿人艰久，千里共仙关。 市府文化局社区营造计划今年深入新市社内社区做营造，透过台语文化课程、加编辑出版、加社区共同发表，彰显新港拼音字、台语罗马字拼音的入门为本。这个册是以汉文为基础。 咱有请老师呢，来教咱学员的来画图，这种收集在这本册内底面，这本册呢，嘛会当做成的以后呢教学。 当洪建老师希望扩大推动台语文化，让更较侪人了解和学习，会当代代传落去。Hello， 我是庄慧琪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